来唱。是我心所幸福，你是我心所爱，在我生命中只有你，是我所爱我主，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。爱你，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，多多爱你，我主。咱的心来听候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咱的帮赞，咱的助。咱的心的确来我可以，互伊欢喜。因为咱来瓦克伊性命，耶和华求你照阮所愿望的，你会向我施行主啊！这是咱嘛来感谢俄罗咱的上帝，因耶和华是咱的力量，是咱的顶人，咱心里瓦克伊就得到帮助，所以咱心中欢乐，咱得较用诗歌。颂赞，这是咱三工来学，用咱的内心上真实的声来学了咱的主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从生命中的道路指示我，每一位兄弟姊妹。主啊，你互阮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喜乐。主啊，伫你的正手边有永远的幸福。主，感谢你赐了你的话语伫阮的生命中间，赏赐阮为你遐来丰盛的生命。主啊，阮恳求你常常教示阮，读你的话语，时常祈祷来亲近你。主，我们将身心灵生命的主权交到你的手中。恳求你来掌管伫我的生命中间，互阮凡事兴盛。主，我们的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这是咱也为着咱的罪，咱所犯的罪，有时咱唔知，咱一定犯罪。这是咱将咱犯的罪全然交托伫主的手手。求主伊的保护来洗清咱所有的罪，咱三甲出声来祈祷。上时咱嘛为着咱台湾这个土地献上咱的祈祷，为咱台湾这个土地所犯的罪嘛献上咱的祈祷。至圣至善赐了人民的白，主啊，然后你阮来到你的面前，阮谦卑承认阮的软弱，有罪的本性。常常犯罪，离开你的真道。主啊，你拢知阮所犯的罪，求你教示阮，互阮知影阮的歹，洗清阮所有的罪过，
求你，互你的恩惠进入阮的心，互阮伫你的光内底来活，行你的道路。主啊，你是掌管万米的主，我们特别为着阮所徛起的台湾来祈祷。主啊，你起初为阮所创造的环境是好顶的美好，但是今仔日因为人类所犯的罪，互环境受到破坏污染。主啊，求你赦免阮。主啊，恳求你，即时医治阮的土地，医治阮的水的资源，医治阮的空气，互阮有清气的空气。愿你的圣洁的荣耀光照伫阮所有台湾城市的顶面，互阮的生活拢会当伫健康的环境中享受属天的平安。主啊，我们也要为着全台湾来祈祷，恳求你赐了阮有一个公义、平安的土地，互执政者拢存敬畏你的心，当尽该尽的本分。求你的主爱压砍这个所在，医治这个所在，疗效这个所在，互阮伫这个当中来徛起时，主你的主爱就到阮三角地底。愿来祈祷恳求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我心所希望，你是我心所爱，在我生命中只有你，是我所爱我主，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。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，多多爱你，耶稣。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，多多爱你，深深爱你。我要永远爱你，耶稣。煞只咱若为着咱教会所面对的困境甲挑战来祈祷。咱知影最近圣歌队有做真侪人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无法度甲咱来献诗，嘛无法度甲咱参加来敬拜，因带咱来敬拜。所以咱为着这个疫情所带来的影响，献出咱的祈祷。礼拜六咱有一个姊妹，一个兄弟陆续伊拄着车祸这个缘故，咱嘛要为着因来祈祷，特别咱要为着撒旦的作为断开撒旦的作为，咱来祈祷。因为咱也知，咱一个教会，咱若无复兴的时，撒旦拢伫遐咧休困。啊，毋过当咱教会是一个火热的教会，是一个奉主旨意所行的教会时，撒旦就要伫咱的中间来甲咱阻挡。所以咱爱特别用祈祷来扶持彼此的肢体，互咱靠着祈祷，靠着耶稣来得胜。第二，咱也为着教会属灵的氛围，较无圣神祈祷的大流，切莫上帝的话语热情的敬拜，甲学习并成长来祈祷。也为着人参与大使命的事工，传福音的引人归主的事工来祈祷。特别咱嘛为着9月份要开始，来幸福小组来献出咱的祈祷。咱也为着咱教会年长身心灵有病痛、有重大疾病的肢体，咱来献出来祈祷。咱三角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。
在天父，你看顾人类，你是喜乐安慰的上帝，你是阮患难中得闪的所在。阮逐摆有困难时，总是来到你的面前，求帮助，得到安慰。主啊，要为着阮教会，无论是疫情受到影响，也是因为有我一人爱病痛，也是拄着车祸会病痛的这兄弟姊妹，献上阮的祈祷。主啊，恳求你的圣神甲阮三个地地。主你，阮知影，只有我靠你，只有我靠你圣神的引传，阮才会当断开撒旦一切的作为。主啊，恳求你兴起阮，互阮有信心赢过一切的试炼甲挑战。主，阮嘛要为着教会做心灵忧伤、身体病痛兄弟姊妹，献上阮的祈祷。恳求主你的圣神甲因三角地地，你医治的大能就临到因的中间。主啊，互因伫病痛中悠然，有你对你遐来领受对你遐来的平安，对你遐来医治的完全。主，我们将一切献上阮的祈祷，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煞者咱嘛为着今仔日主日礼拜献上咱的祈祷，为着所有参加敬拜的兄弟，有一个兄弟姊妹，拢有一个渴慕的灵，无论伫现场，也是伫线顶，拢平平得到上帝的祝福。咱嘛为着今仔日礼拜服侍者甲定事会顺利献上祈祷。咱嘛特别为着今仔日所讲到要来分享信息的老理事献上咱的祈祷，恳求主圣神甲三角地地，互伊嘴所讲出的，拢会当做平平，互所有的会友拢会当得到灵命的更新。咱出声，三角来祈祷。听我的上帝，亲爱的圣神，还有听我的主耶稣，主啊，恳求你的圣神，即时临到阮的中间，临到所有的座位，互每一个坐伫座位顶的兄弟姊妹，拢会当领受到对你遐来的平安甲祝福。主啊，我嘛恳求你看顾保守我未来到阮中间的兄弟姊妹，你看顾因保守因路州的平安。互因紧紧来到阮的中间，三角来敬拜。主啊，要恳求你看顾保守今仔所有礼拜的定事，拢会当顺时，互所有的服侍者拢有你的信心甲三角地地，互因哪服侍哪甘甜，哪服侍哪有快乐。也特别要为着今仔日来讲道分享的老理事献上阮的祈祷。主啊，恳求你引传伊。互伊嘴里所讲出来，拢是对你遐来的话语，互阮所有会友拢会当领受智定会伫阮即个你所设立的，互你的名所设立的即个机构，拢会当荣耀主你的名，互福音广传即个所在。阮就一切献上阮的祈祷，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我的眼光爱你，耶稣，多多爱你，亲亲爱你。我的眼光爱你，耶稣，多多爱你，我主。我的眼光爱你，耶稣。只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若会使，咱就对座位中来起立，咱三个来敬拜咱的主。多爱你，我主，你是我心所幸福。
所以拢知，咱的人生耶稣已帮助，咱的国家耶稣已掌管，咱要带的手伊来牵，耶稣是全地的主，耶稣是。君王，你是和平的主，你是宇宙万美的主宰。你是永恒的君王，你是和平的主，你是宇宙万美。嘅公義，天使攏能力歸樂，敬拜尊崇你，因為你有我的道，你是主耶穌基督，和撒那歸於大地的好嘅。那归你万福的好，天光拢归你只管上帝，主耶稣是弥赛亚，你是永恒的君王，你是和平的主，
管上帝，主耶稣是弥赛亚。我撒那对其大地的好诶，我撒那对其万红的好，天光拢对地，只管上帝，主耶稣是弥赛亚。我撒那对其大地的好诶，我撒那对其万红的这是咱三个人用信息281首。上帝只是隐藏，爱给当心敬拜，你主临近天心好善，上帝的圣殿内，爱给点睛礼拜，心肝专一。敬天跪拜，对亲的上帝，心可以免挂碍，何乐你高攀爱，上帝永远存在，听光天下。现在，一门祷告天爱，你在心多平静和善，困求主阿乐听，万所因的微笑，美而乐里主。华丽灿烂荣耀，万乐乐祷告悲哀，圣旨高永远，万军的主领导，万一生会最高。主上帝，阮的天父，阿乐感谢你，因为你的听时时刻刻拢充满，也喜乐互阮。阮更加体会到上帝你圣手的扶持，互阮每日有你的保守，特别伫一早起，伫你引带圣神感动的面，互阮的心较无要到伫主你的面前。主，阮阿乐感谢。阮一早起伫这个所在，阮用专一的心神来敬拜服侍你。阮也要用谦卑的灵伫这个所在，领受你的话。主啊，你的话来启示阮；主啊，你的话，互阮通有晓悟的心，
通遵行你的话，来行伫你真道中间。主，你要将这个福气，伫一早起我们敬拜的时阵赏赐互阮，阮也要恳求被上帝你家己诚心充满运行伫会中，你的荣耀也充满，互我每一个人，因为安尼佮较心欢喜得调伫主你的面前。感谢你，愿被上帝你亲自赐福因带会出去的时间，阮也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做伙祈祷。愿伫天的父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家，你的意伫正，伫地里亲像天里。阮的日时，今仔日赦免我的过犯，亲像阮也有赦免阮的人。无伫错阮即一次，就叫阮看伫迄个歹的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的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